2019年9月份，王先生在苏宁易购手机软件上买了西门子的冰箱和洗衣机，冰箱5499元，洗衣机2599元。前几天洗衣机出现了故障，脱水的时候啊，它永远在转，它停不下来。我就因为时间也有一点了，官方的质保肯定过期了。我记得当时呢，买了一个苏宁易购的延保服务，10年的延保。花了260块钱。王先生说，延保卡是上门送货的师傅推销的，卡的左上角印着苏宁金融、苏宁邦克，右下方有报修查询电话。王先生打了过去，工作人员让我提供卡号跟那个注册码，提供过去之后呢，他们系统里查不到我这个注册码的信息，说我没买过那个延保服务。王先生通过邮件把支付记录还有延保卡的正反面发给了客服。后来维修师傅联系了他，师傅跟我说呢，可能洗衣机呢我们脱水，可能是我平衡没放好，可能是问题不大。洗衣机脱水的问题解决了，但王先生想弄清楚这张延保卡到底是怎么回事。他回复我，他说：“你买的延保是1年的，不是10年的。”那我又糊涂了，我说我想想看，2600买的洗衣机。花260块钱买1年的延保服务，这是逻辑上是行不通的。然后苏宁金融热线服务呢，一直说是我买的是洗衣机。王先生说，他每次联系客服都不是同一个人接听，他有之前跟客服沟通的通话录音。延保期限您是从19年9月份买的，长保是1年，主要部件3年，延保1年，2023年9月份过期。那么延保的商品是什么商品？洗衣机。王先生告诉记者，延保卡的背面有使用须知，上面写的是冰洗部件10年保。5号晚上，客服又联系了他。你当时给我的只是实体卡，又没有给我一个延保服务的细则，我只能凭这张实体卡上显示的内容，上面有没有明确表述有1年的延保服务？你现在跟我沟通是什么意思？现在的话，我们是来跟您沟通。您之前的话不是说是要退保吗？我们是来跟您反馈，说是这个延保的话可以给您退掉。现场，王先生再次拨打了苏宁金融服务热线。这个号码的话没有查询到有那个记录。那我注册码提供给你，可不可以？可以，您说一下。0042 W6。这个也没有查询到。您是也把那个资料发到我们邮箱里了，对吧？对，是洗衣机延保，对不对？对。那你查得到的吗？你为什么说查不到呢？我们系统没有查询到，它只是在那个记录里面有。那么现在怎么处理呢？目前的话，我们专员的话在帮您核实处理中。如果他们涉嫌属于什么行为的，按照什么行为来处理，给我一个处理态度。目前，王先生已经把情况反映给了苏宁易购所在的南京市市场监督管理部门。1818黄金眼记者湖州报道。